来了，来了，很漂亮。这个雪花飘下来真的很漂亮。今天超级冷，坑哥冷不冷？哇，今天融雪好冷啊！我们现在去哪儿？现在我们去一个叫木梯子的地方，然后晚一点应该会有太阳晒到。木梯子也是一个初学者比较经常会过来练习的地方，因为它的难度比较适合初学者，大概 WI3 的 WI3 加左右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树林子里面有很多动物的脚印。我们马上就到了木梯子冰瀑，路上太多野生动物的脚印了。我们刚刚来到木梯子冰瀑，周围很多这个野生动物的脚印。刚才来的路上我也拍了很多这个，像是猫科动物的脚印，看很多。然后我发现冰瀑下面有一具不知道什么动物的尸体，不知道它是被掉下来了，还是被吃掉了。哇！这样的也没吃。味道有一点难闻，它的肚子都被掏空了。我感觉这应该是最近发生的事情，应该就是在昨晚或者是前天晚上。而且我觉得这儿发生过一场战斗，你看，这个冰瀑上面还有血迹，这个位置还有血迹。冰瀑上还有血迹，而且这有很多脚印，各种小动物的脚印。哇，这个是什么的脚印？这个脚印看到吗？这个脚印有5个指头，而且这一连串，然后一直到那儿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沿着这个悬崖，有一连串的动物脚印从这儿跑过来，一直跑到这儿，跑到那个尸体旁边。而且这一连串的脚印都不一样，至少有2种动物的脚印。你看这个，这个脚印，你看，我刚刚看了一圈，我们猜测它应该是
被动物追到这个冰瀑上面，然后摔下来了。然后这附近，我至少拍到了4种动物的脚印。然后呢，可以看到，你看，它这里有一滩血迹，然后被拖拽一个痕迹拖到那儿去了。这个应该不是昨天发生的事情，你看，因为这个拖拽的痕迹上已经有一层这个浮雪在上面，应该发生了可能有1天了，可能有很久没人到这个冰瀑攀冰，而且现在散发的味道特别难闻。刚才发现了一连串更清晰的脚印，我现在穿上冰爪之后可以走到这个冰上看一下。这一串非常清楚，比刚才那个更清楚，就是一种动物的脚印，可以看一下。晚上回去要好好拉伸一下。合影，嘿嘿嘿，这个动物非常酷。这个脚印它有5个指头，长度可能和我的拇指一样长，一连串这样走过去，感觉这个脚印很软。而且这儿有一个最清楚的，这儿发现一个最清楚的。我的手没有我的指头长，5个指头，你看很清楚的。这又是另外一种小动物的脚。太大，你咁樣講係咩啊？呢樣嘢一定唔快㗎嘛，即係。它是从上面摔下来。你第一次见到这样的吗？以前见过吗？以前没见过。第一次在冰比赛看到这种被吃掉的动物。我觉得它是有可能是被动物追下来的吧。啊？因为你看前面你刚才说就是前面有一滩血，就是对这个位置。对，它应该是摔到那个位置。然后有个拖下来的。拖到那儿。这个是第一现场。对呀。还有那个，因为我们刚才看到那些上来的时候看到那些脚印是新的。对。肯定是，要不就是昨天晚上，要不就是对。昨天。对，我也看到很多脚印，但是我猜它应该是有一天了，因为那个拖拽的痕迹被雪埋住了。对。动物的年夜饭，我们打扰了动物吃年夜饭，这当然年夜饭。野生动物，刚说了不能吃野生动物，这一个野生动物被吃掉了。我记得以前在双桥沟的时候，不是在双桥沟，在长滨沟的时候，我也在林子里面见过这个活的动物，也在双桥沟沟尾也见过活的。拖它的前腿吧，它的后腿可能已经被拖到那，然后待会儿用雪把它埋住。拖这个前腿吗？对。哇，其实不好拖。即係好似好耐，即係好似啲人有幾多剛才把它脱離那個案發現場，
对，但是有点味道，然后有点臭。这个为什么看？用点血把它埋了，对吧？最好的用血把它埋。哇，这个真的第一次这么近，亲眼看到大自然的。这不是羊，这不是呀，是猪吗？这个猪不是猪，猪怎么可能这样讲？哇，真的我一点都不饿，我告诉你。现在你不要吃肉了，是不是？对。年夜饭，这是你的。哇，这么。好了，我现在拿出了我仅有的这些介绍动植物的书，看能不能找到这个动物是什么。应该就是它了。我在翻了几本关于介绍这个高海拔动植物的书之后，在一本叫做《蜀山之王》的一本书里面，找到了一个名叫毛冠鹭的一种小型鹭类。从网上的一些信息可以了解到，在小金那边，特别四姑娘山那边，被当地人称之为几只的一种动物，其实就是毛冠鹭。好了，今天的 vlog 就到这了，下次见吧。其实这些还是挺有意思的。看我身上是什么？是阳光，看见了吗？它们还被冻在里面。我现在站在太阳这来了，太舒服了。